来袭。作为全球最热闹的篮球盛宴，这里竟是大牌球星、明星大腕、社会名流，在这里，球星和球迷都可以尽情享受篮球带来的喜悦和欢乐。在这里，没有竞技的角力，没有胜败的压力。全明星名人赛是 NBA 全明星周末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吸引许许多多的明星大腕、传奇球星参加。而今年再一次出现华人明星的面孔，吴亦凡继2010年作为第一名中国明星参加多伦多 NBA 全明星名人赛后，再次出现在2017年新奥尔良全明星赛上，代表东区全明星名人队出场。另一位中国明星蒋劲夫也成为了第二位参加 NBA 全明星赛的中国明星，代表西区全明星名人队出场。吴亦凡在2016年多伦多明星赛名人赛中代表加拿大出场，拿下了6分7篮板，表现不俗。在初中时候，吴亦凡就读于广州七中，是学校的篮球队长，代表七中参加了 NBA 在中国举办的青少年篮球赛事少年 NBA， 并获得了华南地区冠军。蒋劲夫对篮球的热爱从他的社交网络、关于篮球的文章和频繁出席的篮球活动中尽显无疑。曾经是体育生的他，在网络流传的视频中展现出了极佳的弹跳和扣篮。在这次名人赛上，蒋劲夫凭借一个精彩的欧洲步拿到了自己的首次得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防守夫仔的篮球之神奈史密斯，最让胖妞印象深刻的还是夫仔无私的分享精神。好几个球明明可以自己得分，还是选择了传球第一，这是向 NBA 明星卢比奥致敬的节奏。突破成功还分球，100%还原。吴亦凡的表现也非常不错，抢下前场篮板，直接擦板上篮，直接对标夫仔的节奏，还基地秒传老板直接打进，还要加罚，在防守端也做出了出色的贡献。大帽小牛队老板库班的上篮，虽然上场时间都不多，但是只要一上场，两人就非常拼。据悉，没开打之前，蒋劲夫到达了场馆也没闲着，随即就开始了训练。为了能在此次全明星赛上有良好的表现，蒋劲夫可谓下足了功夫。当时 NBA 全明星名人赛名单一公布的时候，蒋劲夫随即开始了专业的篮球训练，更是找了专业的篮球训练师来指导自己。看来蒋劲夫对于这次的名人赛也是充满期待。了解蒋劲夫的人都知道，他虽然是一个娱乐明星，但他对于篮球的热爱也是到了十分痴狂的境地。不管是拍戏还是出席活动，蒋劲夫有两件事都不会落下，那就是健身和篮球。蒋劲夫对于健身也是十分热爱，这让他的身体素质比一般人要好不止一个档次。蒋劲夫是娱乐圈明星里面篮球打得最好的，他是一个十足的篮球迷，喜欢骑士队球星詹姆斯。身高1.82米的蒋劲夫甚至能够扣篮，这在普通人里面已经算身体素质变态的级别了。不过看到他的这些肌肉照以后也不觉得奇怪。一年一度的 NBA 全明星赛火爆来袭，作为全球最热闹的篮球盛宴，这里竟是大牌球星、明星大腕、社会名流，在这里，球星和球迷都可以尽情享受篮球带来的喜悦和欢乐。在这里，没有竞技的角力，没有胜败的压力。全明星名人赛是 NBA 全明星周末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吸引许许多多的明星大腕、传奇球星参加。而今年再一次出现华人明星的面孔，吴亦凡继2010年作为第一名中国明星参加多伦多 NBA 全明星名人赛后，再次出现在2017年新奥尔良全明星赛上，代表东区全明星名人队出场。另一位中国明星蒋劲夫也成为了第二位参加 NBA 全明星赛的中国明星，代表西区全明星名人队出场。吴亦凡在2016年多伦多明星赛名人赛中代表加拿大出场，拿下了6分7篮板，表现不俗。在初中时候，吴亦凡就读于广州七中，是学校的篮球队长，
代表七中参加了 NBA 在中国举办的青少年篮球赛事少年 NBA， 并获得了华南地区冠军。蒋劲夫对篮球的热爱从他的社交网络、关于篮球的文章和频繁出席的篮球活动中尽显无疑。曾经是体育生的他，在网络流传的视频中展现出了极佳的弹跳和扣篮。在这次名人赛上，蒋劲夫凭借一个精彩的欧洲步拿到了自己的首次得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防守夫仔的篮球之神奈史密斯，最让胖妞印象深刻的还是夫仔无私的分享精神。好几个球明明可以自己得分，还是选择了传球第一，这是向 NBA 明星卢比奥致敬的节奏。突破成功还分球，百分百还原。吴亦凡的表现也非常不错，抢下前场篮板，直接擦板上篮，直接对标夫仔的节奏，还基地秒传老板直接打进，还要加罚，在防守端也做出了出色的贡献。大帽小牛队老板库班的上篮，虽然上场时间都不多，但是只要一上场，两人就非常拼。据悉，没开打之前，蒋劲夫到达了场馆也没闲着，随即就开始了训练。为了能在此次全明星赛上有良好的表现，蒋劲夫可谓下足了功夫。当时 NBA 全明星名人赛名单一公布的时候，蒋劲夫随即开始了专业的篮球训练，更是找了专业的篮球训练师来指导自己。看来蒋劲夫对于这次的名人赛也是充满期待。了解蒋劲夫的人都知道，他虽然是一个娱乐明星，但他对于篮球的热爱也是到了十分痴狂的境地。不管是拍戏还是出席活动，蒋劲夫有两件事都不会。